接着来关心的是，先前我们向各位都报道过了，像是宜兰头城的白带鱼呢，百分百都是出口到大陆去的。但是现在产季到了，到底要卖给谁呢？渔民相当头痛哦。但是呢，除了白带鱼之外，我们来看石斑鱼怎么做。石斑鱼同样。 之前呢，被中国大陆给禁止输入，现在呢，他们怎么做呢？透过了冷链加工拼内需，抢攻的是团膳还有校园的营养午餐。除此之外呢，农委会的主委陈吉仲他也表示了，气候的变化也是目前需要面对的问题，农渔业生态形态也要有新思维了。这一两年真的受到很大的挫折，其实农民现在他是焦虑是事实。 外销加工，还有我们的内需，哈，那真的是最重要的是还是在外销的市场，长城的话，除非是用冷冻的，如果说你一般的鲜果的话是没有办法那个运送到其他的比较远途的国家。排除掉欧美的市场，那么东南亚呢？其实目前还没有听到很乐观的消息，因为其实农民很单纯，他要的就是生计。出口卡关，农民企业没有用，因便脑子需要动得快。高雄子官渔会表示，石斑鱼这一次能够度过危机，冷链技术占很大功劳。十多年前就开始在琢磨冷链加工这一块了，那冷链加工这一块，所以相对的这一次的石斑鱼事件，欧美市场相对它是属于比较不是华人市场嘛，所以他们对于石斑鱼的接受度。 坦白讲了，比较低啦，所以我们现在也像比较积极去拓展新加坡、马来西亚这种华人市场，不仰赖中国大陆单一市场，农渔民在近一两年被禁怕了，若要求生存，要赶紧改变。 石斑鱼跟白带鱼面对大陆禁止输入，却有不同命运。因为哦，我们最主要我们台湾的白带鱼都是以外销大陆为主了。那之前石斑鱼也是外销大陆为主。总干事表示，石斑鱼的初级加工胜过白带鱼的多次缺点，可以转攻团膳的市场或是校园营养午餐。所以这一波影响南部石斑鱼的幅度微乎其微，完全仰赖单一市场的下场，可想而知。而另外。 1060年起推动的农业保险，目前开发了26种的品项，40张的保单，累积总投保件数已经突破29.6万件。各位看到这种气候条件的改变，可能正在影响我们整个农业的生产。未来农业保险如果是有市场的，我们会给保险公司来承做。农渔业全力拼内外销，因应气候变迁所带来的冲击。 农委会加强金融体系，还有农业保险机制，来因应各种的挑战，回应农友的担忧。但能不能扭转出口面临的单一市场困境，农民对政府有深切的期待。人间卫视张育成、郑仁宗台北采访报道。